怎么那么看？哎、这个，去吧，笑死了你！嗯，你怎么了？嗯，没事 可能昨天晚上受凉了吧，生病怎么不去医院、啊？烧这么高，我带你去医院吧。嗯，不去医院、嗯，我我自己休息一下就好了。行，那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我好冷。 你确定不要我带你去医院吗？喂，我想喝水。那，谢谢啊，走了。哎。 又咋了？呃，我饿，想吃什么？冰箱里面有。哎，你家冰箱在哪儿呢？你平时工作这么忙，冰箱里应该没什么东西吧？就在那。想吃什么菜？ 呃，uh, 我想吃的很简单啊，荤的来一个红烧肉，再来一个糖醋里脊，再来一个土豆烧牛肉，差不多了，荤的就三个吧。然后素的，你给我来一个地三鲜。呃、uh,，昨天不是拿了一个锅回来吗？你再给我做一个，嗯、uh,。金汤猪肚鸡啊，uh, 差不多了。 我看你一点都不像生病的人。既然你这么有胃口的话，不如……嗯、哎呀，难受啊！大冬天的又冷又饿，没有人照顾，怎么那么可怜呀？三十九了！哎呀！<laughs> 好了没啊？快了。饿呀。喝吧。看什么、啊？谁家病人吃那么油腻的东西啊？我人生第一次煮粥，爱喝不？喝，不喝点外卖吧。回来。嗯、病人四肢无力、虚弱，要人喂。 啊，我欠了你的。啊，汤姆。 有点淡，有的吃不错了，还挑。嗯。啊！你们家这沙发挺舒服啊，加热的吗？德国进口，上星期刚买的，舒服吗？舒服，有钱真好。 嗯，哎，我说、啊，你为什么不能就从今天开始呢？这就是你永远成为不了那百分之二十的原因，懂不懂？你真以为我没看过这本书啊？好呀，那我问你，侄子二十岁生日那天，是在用哭挽留渡边留下来陪着他。 他不是在挽留，他是想爱渡边，但是自己又无法放下过去，所以陷入了痛苦之中。他们两个人之间应该算是互相慰藉。他那天晚上明明一个人哭了一整晚，怎么叫做互相慰藉呢？是渡边一直在安慰他。你在怀疑我的记忆力吗？